大雨过后蚊虫暴增。别担心，全新超碱机能水，无色无味零化学，温和配方却能强效破坏病媒自生环境。经实验证实，喷洒后立即形成防护层，小黑蚊、蚊子存活率直降90%，人宠安心，植物更健康。轻松喷洒，长效防护不打折，守护家人就从天然开始。